indirect 函数，这个 indirect 函数其实也算是高阶的，所以今天我们大概就是上了好几个比较属于高阶的，回去可以再用用看。可能 view 函数大家都有接触过了，可是这个跟这个这几个用的比较少，那今天最后呢再来看一个 indirect 函数。那 indirect 函数其实顾名思义它直接 indirect 嘛，直接去抓取 direct， 直接去抓取什么你工作表上面的哪一个储存格的资料，也就是说呢你给它一个储存格的位置，它就自动帮你把它抓过来了。所以基本上我们比如说查002，那002的姓名在这里，所以你直接给它什么，给它一个 B4， 它就帮你怎么样把资料抓过来了。OK， 所以基本上那个逻辑indirect 就是直接抓取你的某一个储存格的名称。那比如说我今天已经知道它的是 B4， 那我要直接把它抓过来就 indirect， 这个 index 下面它会有两个参数，不过第二个参数可以省略啦。 A1 指的是哪一个是 A1 啊，不过如果你预设就 A1 那个位置你不改的话，那就不用这个第二个储存格不用管它那reference test 指的是什么？你的那个位置在哪里？那我在 B4， 我刚才说你帮我把 B4 的东西抓过来，那你会发现它会自动帮你把 B4， 假设这样 B4， 然后是张贤雅，OK 这个人抓过来，按个确定。不过你会发现你按确定之后它突然又出现什么？REF 表示 reference 失败了，那为什么呢？其实道理很简单，很多函数你移开之后它会自动帮你加上什么双引号，但是indirect 它不会帮你加像你们有发现那个 if 逻辑什么，它你移开它自动会帮你加前后双引号如果你是一个文字的话，但是 indirect 却没有有蛮多函数都会自动加，但是这个函数不会自动加，所以很容易造成什么使用者奇怪为什么那怎么会错呢没有帮你自动加啦，就这样子按确定张贤雅就过来了。但是呢会有一个问题，那我怎么知道这个第一个列为什么是4？因为我用眼睛看嘛。那可是问题我们现在不能用眼睛看我们要让它自动帮我查，根据什么来查？根据它来查。所以呢要把它跟什么跟4对要做连结。所以呢将来当然你换一个人有没有编号变1，那你势必这个要变成多少？4要变成3嘛，对不对？ B3 嘛。所以那怎么跟它做变动你要看到它关联性嘛，它跟它相差多少？乘它2嘛，4减掉就差2嘛，对。所以你其实很简单，就是说可以把这个公式的4怎么样 delete 掉，后面串接 end 什么 end 它就好了。那因为你把它带过来之后它会把它当数字来看，然后再跟 B 串在一起。 OK 所以它会先带过来之后特别重要，它带过来之后它会自动002就变成2了，因为带过来资料只要是002，它先会帮你转成一个数字，再变成2，然后跟 B 直接串在一起，那就变成可是 B2 不对所以怎么样？要把它减掉多少？B2 加上2嘛，对，因为变成它跟4相差2，把它加回来，所以它基本上它的逻辑是这样，就是说我们002带到这边来之后，它本来是002，它是一个文字，那你后面有一个加2有没有？002加了2，因为只要有加减乘除的话，只有数字才会加减乘除，所以它会怎么样？帮你先把这个转成2，再跟后面的加，所以这边变成什么？变成4。那4的话又跟前面的串的时候特别重要 ，and 这个符号它是一个文字的串接。那前面是文字，后面是数字所以它会怎么样？
先帮你把这个4转成一个这样的4，然后再跟4跟 B 什么串接，所以串完之后的话，就变成 B4 了，而且是一个前后双引号，所以特别重要，它中间是自动帮你转换的，文字转数字是因为有加，对不对？然后呢 ，and 是那个4会变成文字，也是因为它这边有个串接符号，所以特别重要，中间，所以很多同学会搞不清楚，奇怪为什么它自动帮我转，就是因为它太自动了，所以当然我们最后呢把它做完之后打勾之后会怎么样？你可以看一下张贤雅啊，如果换成001会怎么样？吴伯威对不对？没错哈、哦。然后004张宏才没错 ，OK。可是这个问题第一个解决，可是第二个问题哈、总销量那怎么办呢？你就是把这个公式 Ctrl+C， 然后呢这边 Ctrl+V， 可是问题它是 C 嘛，所以你这边怎么样改成 C， 打勾，对不对哈、啊？这边呢改成 D。改成一，那你想说，其实也 OK 啦，也做得出来。可是问题是这边只有四个栏位啦，但如果有40个栏位，你可能就不会这样想。你想说，老师，那有没有方法可以哈、我这边做好一个啊，向下填满哈、通通都帮我搞定了，是最好的。好、可是呢，这个地方你可能会有个问题 ，B 如何变 C， 如何变 D 一，对不对？自动变，因为你如果输入个 B 啦，你不可能说呢，你向下填满的时候，按 Ctrl 键会不会增加？不会啊，对不对？因为它不是数字，那你可不可以变 C？ 你想说这两个这样子，还是 BC， 对不对？因为它不是数字，这个时候就麻烦了。有什么方式可以让它自动增加呢？这里面可能你就要去想一个问题。如何把那个什么 BCDE 输出，那这个地方的话牵涉到一个东西，就是说有没有什么方式，后来我想到就是说有一个在插入函数里面会有一个函数，这个函数呢就是文字函数，这文字函数里面有一个叫 CHAR 的一个函数，这个 CHAR 基本上呢它会帮你去抓取电脑内码，内码里面的那个就是字元，那也就是说这里牵涉到一个东西啦，所以这个可能你们要先知道一个东西，在云端上我有放，就是这个叫 ASCII code 的内码表 ASCII 哈，那这个东西当然你也不用太过惊讶，或者是太把它，其实它的道理很简单，就是美国人在设计电脑的时候就是贾伯斯或者在更早之前有一群人。他为了要定义怎么样键盘的相关的动作嘛，一定要对应，那里面当然他们刚开始一定不会想到中文，所以只会想到有数字有英文，英文还有大小写，然后还有一些控制的符号等等的、OK， 所以呢其中的话、他们定位如果是那个什么呢 BCDE 的话，在电脑里面的位置就是66到69 66到69，也就是说呢字元集里面66到69输出刚好就是 BCDE， 那也就是说你也如果有这个概念之后的话，假如你用这个 char 你这边输入66它会是多少 B 如果你将来希望向下填满能够变成 CDE， 这个时候你还可以再配合一个什么呢，配合后面再加上什么，因为刚刚不是有用 row 吗，所以你可以用 row， 可是如果你 row 它现在的位置在哪里，4嘛，对不对？所以就是说呢它的加了4之后它就会变成70了，那70就不是 B 了，所以怎么办呢，你就把这个减多少，要刚好加完跟这边66了，所以这62吧，是不是？它现在是第几列啊？看一下啊，第4列嘛，对不对？62加上4，本来它66嘛，这样加起来是不是 B？ 还是 B 对哈？那62加上 row 有没有？那如果你向下填满的话，它变成第5列，
哎，变六七、六八、六九，所以哈、哦，向下填满看看，有没有 B、C、D、E 的嘛 ？OK， 那再来怎么？就把 B、C、D、E 放到 indirect 里面，那不就好了？好 ，OK， 所以这个地方等于又要多学一个啦，就是 char 哈、哦、，char 就可以抓到内码里面的那个哈、哦、输出的方式啦，哈、哦，所以再多一个，而且什么时候会用到呢？还是有机会用到，尤其是栏哦，因为栏它不是数字，所以它没有办法自动累加，你不能 B C D 啊，常常就是你没办法累加，所以不会产生栏号。那如果你要产生栏号，你可以借由什么 C H A R， 好、哦，然后呢配合它现在就是反正就配合 row 啦，向下填满。那向右的话就配合 column， 好、哦、，OK， 刚刚同学有问到，所以哈、哦。我如果把它 match 过来的话，很简单嘛，把这个有没有 不包含等号，复制一下，然后把它怎样贴到哦啊，因为它那个过来的话就是一个字串，所以两个那个字串符号也把它贴上贴掉，好这样子哦 ，char 62有没有？所以这个地方它回来就是 b， 所以 b 再串上呢 end 4串完之后啊，因为它是文字，所以自动会帮你加啊，就放进去了，就变 B4 了哈。那往下就 C4， OK， 好了，把这个地方打勾一下，好，向下填满，会错，为什么呢？因为没有锁，锁哪一个？锁这个哦，所以刚刚的问题一样哈。那这边的话呢，给一个钱的符号，然后还有没有要锁的？没有，好，应该没问题的，向下填满。啊，如果张宏才对不对？哎，没错，啊，如果是一吴伯威，哎，也没错哦，所以基本上呢，它就会自动去抓了，哦，应该可以理解那个道理吧？哈、哦，所以关键的地方呢，所以你可以在旁边练习，用这个啊、哦、，C H A R 六二再加上 row， 啊，把它做过来，哦 ，OK， 来试一下哈、哦、，indirect 哈、哦，所以今天最后。当然，最后这个 indirect 哦是最困难的了哈。不过一般 indirect 哦，哎，如果可以配合这个 char 函数哦，其实可以做出很多的变化。也就是 indirect 就直意思是讲白的，直接抓取哪一个储存格的资料，所以你给它 B4， 它就抓 B4 哦。啊、当然也有可能会有跨工作表，所以跨工作表前面再加个工作表名称，加个惊叹号，啊、也可以抓哪一个工作表里面的哪一个储存格、哦、那这个当然你要做的很复杂、哦、其实工作里面还蛮多地方也可以用到 indirect 这个函数、啊、不过、哦、很多同学可能之前在看到 indirect 基本上都不太知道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不过现在啊，尽可能的有机会哈、啊，就多多用刚刚讲的这至少有三个嘛 ，index 啊，这个 offset， 然后啊 indirect 这三个函数哈、啊，可以帮助你在抓一些可能资料不容易抓取的时候，你可以用这三个去实践，就是也许以前 VLOOK 函数没办法抓的这相关的问题啊，啊，因为这三个函数其实也真的不好。就是不容易使用啊，因为很多的地方可能会造成问题啊，所以请各位不妨试试看哦，这三个。那今天的话大概哦，就是把那个这三个啊，后面其实还会有好几个范例题，会比这个还更困难的复杂哦，又更稍微困难，但是又更贴近实际上你可能在工作上会遇到的问题。哦、我们后面还有蛮多的、范例题、哦、可以来做练习，所以请各位、哦、先试着把那个这刚刚讲的这三个先试试看、哦、那下个礼拜当然我们就要继续看那个综合练习题，综合练习题有两题，回去的话也许有时间的话可以先把综合练习稍微看一下。那另外除了综合练习题之外、哦、其实云端上面范例题里面、哦、我们还有好几题跟检视与参照有关的还蛮多题的哈，那请各位回去有时间的话也可以稍微了解一下题目。
难度其实，如果你这些都会的话啦，你会发现后面就很简单了，